欢迎来到实在网络教育学院线上直播的课程。我们这个主题是行云流水的思维，一代宗师老子的探索第75集。那我们这一章又名为名是老子的第36章。那我们首先说到这一章有的人说是在讲权谋，其实权变跟权谋是有差别的。与其把这一章讲成权谋不如讲成权变那你怎么知道呢？因为在《论语·资罕》篇孔子说可以共学，大家一起共学，未可以师道。往道上走的人很少。可以与士道这是士就是知，就是往道上走。位可以立，就是以道的见地来建立自己的人格特质。那这个也很少的。那可以立以经学的见地来这个庄严自己，建立自己的品格人格特质这样的人是有的。但位可以权，权就是权巧方便。这个权变这个权变跟权谋不一样。权谋是这个自私自利每一个事情他都这样算计。权变是不得不然，走到这里的时候他必须要这样做才能够把这个事情办好。往往权谋是包藏着是祸心，权变是反经合义。虽然跟经文表面相反，但是合乎经义的。这一章里面也强调的是柔弱，势强必弱，就是说你的这个势就是说虚张声势、扩张声势的人一定会走向衰弱。所以守柔才是真正的强者，这也是这一章里面很重要的重点。那强的形象这个强也很重要的。强是一种精进的形象，只不过不是那个逞强、好强、好扩张这个强压人的强。中庸上面说它有这个南方强跟北方强，还有中道强。南方强就是柔就像颜回这样是属于南方强，就是不会跟人家计较，但是内心里面是对道是非常坚持。他的柔当中心其实是安住道上，不与人冲突的南方强。这个强是在内涵上的，外向不会显现。南方强表现在文，北方强表现在武。就像子路这样，他那个越挫越勇，百折不回就像战争一样，他能够忍住天寒地冻忍住种种的生活的不便。那可能是内心里面他一个主义，有一个思想，有一个力量坚持他这样的做，这是北方强。那中道强子思在中庸第10章里面讲的中道强它是一种和而不流，可以跟人家和谐相处，可是不会同流合污可以这个在中道上建立就像我们前面讲的直大象他不会去不会去这个依靠这个世间的这些实有见这些依靠这些名闻利养，这就是中道强，这才是真正的强者。那我们这个经文的强不是属于这个强所以我们有时候一个字在不同的语境上它的解读都不会一样。那本章的为名它可以分为2种为名。第一种的为是维系的重要的征兆，就是在境界上你看到有这种征兆第二个是能知的心是通权达变，维系之明那个明是很通达维系的地方。这一章的经文叫做将欲细之，必固张之；将欲弱之，必固强之；将欲废之，必固兴之；将欲夺之，必固与之。是谓为名。柔弱胜刚强，愚不可托于渊，国之利器不可以示人。这一章里面你看它可以就着所知之机以及能用之谋所知之机就是物事之自然，就是整个外向上物就是指那些境界上它的形式自然，就是自然本来就是这样那结名的为名，为名就是那个维系之名，就是它虽然维系，可是却很清楚的显现只是一般人不会去注意到。你有这个知识背景，你有这个经验阅历，你或是读这些经书的人，你就可以通达。第二段呢，再讲到
柔弱胜刚强啊，就是我们刚才前言说的。这以上啊叫做所知之机，所知那个机就是境界的细微处，那些变化。我们也可以把这科判啊，另外一种写法，同样的经文，另外一种写法叫做能用之谋。这个谋啊，就应该是全变。那叫做全变之用。我们先来说啊，所知之机的这一分啊，科判进入经文再来慢慢的分析，叫做先张后细。就是说将欲细之，必固张之。必固就必先。你看，比如说月亮在月15的时候，就是准备进入弦月，就准备月呀，准备进入这个虚的阶段，月圆月缺。那日也是一样，过了日正中的时候，必固张之，就是日头在日正当中的时候，张就是扩张的时候啊，将欲细之，就要往细上面走，就是往西倾斜。那同样的，人生也是一样。人生在事业扩张的时候呢，扩张太多，实力不足的时候，实力衰败了，看起来扩大，其实是缩小。好，那这是第一个，就是物事之自然，就境界它是这样，这是自然之道，一定这样的，要看懂它。第二个呢，叫做先强后弱，将欲弱之啊，必固强之，一定是先强才会这个走到弱。什么叫强呢？举例来说啊，乾隆皇帝啊，他这个实权老人啊，逞强好大喜功，那就是大清帝国走向衰弱败亡。再来第三个呢，叫做将欲废之，必固兴之。先兴，什么叫先兴呢？吴王夫差被子贡兴起，要争霸中原，其实是借着他想要争霸之心，其实就是他走向败亡的时候废之。那再来第四个，将欲夺之，必固与之。越王勾践啊，这个先给予吴王夫差的甜头。吴王夫差出兵的时候，越王勾践再来夺吴王夫差的城池。这个物事之必然也是这样，就是往往很多的都是先盛后衰，盛极必衰。这个一样的，人也是一样，志得意满的时候必朝向败亡。所以呢，叫做是谓为民。为民啊，这就是在境界上，这是为就不容易看懂，可是却很明白的显现。那为也可以说啊，那个细、那个弱、那个废、那个夺，都是很微的。那个张、那个强、那个兴、那个与啊，都是很明的。看起来什么叫很明？看起来是扩张，看起来是强大啊，看起来是兴盛啊，看起来是获得啊。但微细处呢，微细只是缩小、衰弱，乃至于被废，乃至于是被夺啊，就是这叫做是谓为民，看懂吗？那所以老子才说啊，柔弱胜刚强。柔弱就是说，你不要逞强，你不要好大喜功，你不要只想兴旺，忽略了实力的保住，那只想侵夺。这个柔弱就是要握有现有的实力，就像这些君子看起来好像没有跟人家争强斗狠，其实他是培养实力啊，不断的进步。那叫做鱼不可脱于渊哈，比如说鱼缸里面啊，那个鱼就脱困不了，鱼就是脱不了这些水哈，深渊深水的脱离不了，脱离了它就没办法活了。同样的，柔弱胜刚强也是一样，就是说要把握柔弱之道啊，不要脱离这个渊，脱离这个渊啊，走入逞强，走入好大喜功，走入自得意满啊，那所有的盛况都保不住，朝向于败亡。最后说啊，国之利器啊，不可以示人，就是利器啊，就是那些刑罚不可以示人，不可以动不动就处罚老百姓啊，动不动的就是这个来监视老百姓啊，来这个下逐老百姓啊，那会把国家弄得衰败。这个叫做为民之道，在境界上要了解物事之必然。当然，如果说在
权变上叫做将欲细之，必固张之，就是你要缩小它，你先让它张。举例来说子贡他就是为了救鲁国，他就是去跟说服吴王夫差，要吴王夫差扩充这个实力。其实他没有那个实力扩充他一定会缩小。将欲弱之必固强之，也是一样，让他增强，让他争霸中原，让他跟晋国争强。结果被晋国打败以后他国家就弱了。那再来，将欲废之必固兴之。那越王勾践为了要废掉吴王夫差，必固兴之，却帮忙吴王夫差出兵让吴王夫差自得意满，朝向败亡。那将欲夺之必固与之。这就子贡劝吴王夫差，其实就把握了老子的这一段的权变之道必固与之你看，想要夺他，先给予。所以古代的作战就说，善于作战者不在乎一城一地的得失，像口袋战也是一样，给对方，对方就不断的深入，口袋战就把它包起来，然后全军覆灭。喜欢贪图眼前攻城略地的，那就输这个大将军长远的眼光。所以叫做将欲夺之，必固以之，先给他。固也可以说先给，必先给，或是固然一定是这样，必然一定是这样。物事的变化也是这样，能观的智慧也是要这样观察这叫做士为为民，解释跟前面一样。那后面的这个柔弱胜刚强，语不可托于渊，国之利器不可以施于人等等的解法都跟前面一样。好，总而言之，国之利器不可施于人，就是不要瞎折腾老百姓。所以为什么文景之治的无为之治，尧舜最后的无为之治就不要随便瞎折腾人那这个时候老百姓会很高兴的在这个快乐的环境中，他有他的成长的管道，你只要帮助他成长，这才是真正为国者他强国之道。以上是这一章简单的分析。那我们再来看这个事件的应用，这个事件的应用真的是自欺其神。我们一般说一个事业的衰退之前一定是先盲目的扩张，就是将欲细之，必固张之嘛。那就刚刚我前面讲的，日头将西斜的时候，一定先威吓，像日正当中这样。那月之将缺变成弦月的时候，一定是食物的满月嘛。灯要灭的时候那个灯火，油星灯火，最后刹那要灭的时候呢，一定是亮。人要死之前一定忽然变得很有精神，就是那个回光返照。所以固张细之象什么叫固张细之象呢？就是说你要看懂张就是细的象固强弱之盟，强就是弱的萌芽固然兴就是废的基，固那个羽就是夺的兆，就是说张强兴羽都是细弱废夺的那个现象的那个萌芽的那个先机的那个征兆。所以好可怕真的。那如果没有重在实力的培养如果没有重在这种内涵的充实，都好可怕。那种扩张，那种逞强，那种想要兴旺这个表面兴旺，以及这个没有从这个实力上去的获得其实都是败亡的征兆。一般说持久之道在于两边，第一个是通达物事，物事就是外面物的形式，就是这样，境界的形式变化就是这样，这种自然之理在于张强兴羽之际我们不可以不要以为这是在扩张的阶段是可久强的时候是可以仗势兴起的时候呢是可以喜悦这个羽就是人家给我获得的时候是可贪，这是不行的。一定要守柔守权，一定守柔就是不要贪图扩张示弱，但是要充实，守谦就是充实，终身学习，像孔子就是终身学习，有过能改，这才是真正的趋吉避凶之道。以上就是这一章可以说是通达物事的变化，这个人就是自己其身乎所以这一章也可以叫做为民，也可以叫做自己其身乎。
行云流水的思维一代宗师老子的探索第75集，也是老子81章的第36章为名。本章从观察现象当中了解物事的自然，有先张后细，有先强后弱，有先兴后废，先予后夺的道理，因此明白柔弱胜刚强的权变之道。在实际的运用上，老子曾说揣而锐之，不可以长保。可以说外表上的显现柔弱，实际上是一种反脆弱的柔韧形象。比喻来说，就像鱼在深渊中不跳出来，于是不会被人捕捉，丧失性命。许多内在能耐不可以彰显就像国之利器不可施于人不必把所有的底牌都先给人家看这不是城府深，而是厚积而薄发。其次呢，人生求学、求道、求利固然重要，但更重要的是通权达变嘛，因为一般是可以利未可以权嘛，这是日新月异的现代不得不然的自我修炼，因此必得要什么呢？终身学习，才能培养出灵活的适应力。再来论南方强、北方强、中道强，这一分在交通便利、旅行方便、信息发达、全球化的今天实在是不难领会，所以人们说这是最好的时代的。而一个人有理性乐观的态度，正是因为这个人能够在细弱废多的处境当中做出理性的观察，是否转苦为乐，化险为夷。再者呢，一个人为什么能够知机其神乎？为什么会有这个能耐？就在本章这个题名的叫做为名，也就是一点变化的迹象出现就能够觉察。因为这个人经常观察自己的内心这是必要的修炼，知道自己在什么样的情绪当中也懂得如何调心的方法。往往我们以为调心要在自己的情绪上下功夫，实际上应该讲究学习观察境界要有不同的看法。例如颜回的闻一知十，这也是他触类旁通的能耐，来自于他好学不倦这种成果的体现。而一个人能够灵活，能够变通，能够转化，能够超越，更在积极的调整自我，直面挑战来达成这种能耐。也就是运动员想要在比赛中屡屡创佳绩他都少不了在一次又一次的反复练习当中保有持续修正自我的决心跟毅力。而往往令人敬佩的运动选手，更在于他能守柔守谦的人格特质，胜而不骄，败而不馁。于是呢，留名史册，百代流芳。以上是这一章大致的讲解。那下一集我们来透过问答来进一步的了解这一章更多的面向，我们好好的来做这一章不同面向的思维跟解读。祝大家学习愉快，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集再见。